三个字，过山车。重新说一遍，你今天要来干嘛？四个字，坐过山车。哈！已经开始了，看见没？看见没？看见没？顶上，顶上，看看，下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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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他们来的真早，我还说我今天起个大早来，然后还没。快点了，因为待会儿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。你看，四个过山车在全世界都有名。第一个是这个，这是这个，第三个是这个，第四个是这个。那我们现在要先排这个，这个也算是怎么说呢，最温柔的一个吧。但是你看，最温柔的一个也那么大，也那么高，所以我们先来挑战这个，走。不行了，真的有点紧。我们刚才主要是你知道吗？没有排队的时间，我们也直接优先顺序进来了，然后就没有那种做心理建设的时间，就直接就上来了。你要注意了，因为这个估计也没有让你健身。介绍，它这个是通过水压，在1.52秒之内提速到180，这个特别有意思，这个真的好嗨。但是我觉得我是被这个高飞车给弄晕了，所以现在头都还是晕晕的。而且我觉得最神奇的就是，我们今天花了不到3个小时吧，快快快！我觉得第一个最好玩，因为第一个怎么说呢，就是它让我体验到了最刺激的这个失重，而且它是这几个过山车当中最高的，它的最高达到了79米，然后我们就直接从79米的高度俯冲直下，那个失重感特别刺激，所以我最喜欢第一个。如果不用排队的话，我准备去二刷。我觉得这个我就放弃了，这个红色的这个我就放弃了，因为它太晕了，你知道吧？它就是它在整个扭转的同时，它的座位也会转，它的座位转，然后我现在就已经被那个高飞车弄得想吐了。所以这个我确实是不太敢坐，我怕我坐完了之后，我直接在上面就吐出来，直接在上面就吐出来了。
还有直升机看看。然后我们现在坐在摩天轮上的对面就是富士山，特别特别美。唱一首《富士山下》，富士山下怎么唱的？